们现在准备出门，姥姥带我去医院看一下脖子，脖子痛了几天了。我先喝个西梅汁。在。哎，爸爸。拿换鞋。好的。穿鞋子吧。换鞋啊。把我包去拿下，姥姥。好。记得关灯啊。好。我伯伯跟汉堡在楼下玩，他俩就不去了。停下来。要拿好啊。你帮你拿走。可以打个结，他的口罩。太大了一点点，是不是？衣服，这边这个肩都露出来了。能打个结下啊。我一直都有颈椎病，而且是特别严重的那一种。然后这几天感觉这个脖子真的是越来越严重了，特别是昨天这一块这条筋啊没法动弹，然后偏头就是往左边没法转头，然后低头也低不了。待会去那个医院去拍个片子去看一下，看是咋回事。应该在这里排队了。哦。我以前也有颈椎病，然后拍过片子是说什么踝屈关节的，那个时候是好多年了。别是上社子了。对，是的。我进去了。小两别进去，快出来。在外面吧。医生说要下午4点钟的结果。好的，那先回去吧。我们现在从医院出来了，姥姥说带我跟小冉去外面吃东西。她刚刚给婆婆打电话，婆婆说她的汉堡在家里吃不出来了，太热了。小冉，带你去吃东西去啊。好的。然后下午再去拿那个片子了，他要4点钟才出结果。大众点评人气榜餐厅，有虾有蟹有蛙有鱼，多种口味，多种选择。这是什么？芒果汁吧。芒果汁。爸爸。哎。来3个人一起干杯。来干杯，小冉。 3个人一起干杯，来吧。干杯。小心点，有点烫。来，我给你加一点。等下我这里来。你给我挡住小冉了。小冉，你那个指甲是怎么回事啊？让妈妈看看。是你涂的指甲油吗？好臭美。姥姥，你看你女儿，她是用那个画笔画的，是不是？用那个彩色笔。到时候叫妈妈带你去做了，好不好？过年我带你去做那个指甲，好不好？好的。这个粉丝吃也不辣吗？给你加。我看到他那个指甲好搞笑。等等了，对不起。鸡蛋羹也给他弄一些。先让他把虾吃掉吧。姐姐再给你找个鸡蛋啊。饮料少喝点。把虾吃掉。好，谢谢。小冉敢不敢吃辣的？给你盛一下要不要？给你洗一下。哦，好，谢谢。给他洗一下吧。帮你洗一下。这个大虾。有点烫。烫嘴巴。
小调皮，快试试看。你在给它洗啊？对，我辣椒洗。洗牛蛙。是的。白米饭。过去点。汉堡不在，老罗可以安心的吃饭了。这怕什么呆呀？快吃啊，小冉！吃饭要专心哦。加油！我们吃完饭了，准备走了。小冉，走吧。一出餐厅的门，还送了他一杯冰淇淋，开不开心？吃多了啊！慢走。小家伙，现在我们准备回家了。爱你都不爱了。不要用勺子去按呀！我也碰到了刚刚那个勺子。到了，出去吧。这边。走错了吗？不对吗？错了。我们要去富几啊？我们去富山。姥姥自己把车停哪里都忘记了，带着我跟小冉在地下室逛来逛去的。老罗，你记性越来越差了，我跟你说。那边。小冉，那个冰淇淋少吃一点哦，太冰了。现在我们准备回家，然后回去收拾一下，下午4点去医院拿那个片子的结果。姐姐电话了。半天还没来。马上来。8也不动了。加油！加油！要多吃饭啊！可以的。哎呀，长高了一点了啊，能按到29楼了。真的难得了吧？嗯，真的能按到了，对，长高了。老板在模仿，你再来一下。汉堡。汉堡回来了，爸爸妈妈回来了。爸爸，吃饭了没有？你们？吃了。吃了。你们吃了没有？吃了，我们在外面吃了。